欢迎。今天我们想和你聊聊一个，可能让你觉得有点头疼，但又特别想搞定的话题：怎么才能就是快速又有效的开始学中文呢？我们收到不少反馈，可能你也感同身受。哎呀，中文真的太难了吧？哈哈哈，是吧？声调怎么老记不住？看见那些汉字笔画我就头大。还有朋友说，每天就挤出那么半小时学，感觉跟没学似的，挫败感特别强，只想放弃。唉，这些感受太理解了，这几乎是每个语言学习者都会碰到的坎儿。不过呢，就像我们今天参考的这份挺有见地的学习心得《初学者中文速成心法》里面说的，在咱们一头扎进各种方法技巧之前呢，有个问题得先问问自己，也问问你，你到底为什么要学中文呢？这问题，听着可能挺简单，但它里头藏着的可是驱动你一直学下去的那个最核心的动力。完全正确，说的太对了。所以这次呢，我们就是想跟你一块儿从这份心得里头提炼出几个关键的心法和步骤，帮你梳理一下思路，调整好心态，找到一条更适合你自己的，也更有乐趣的学习路。准备好了吗？来吧。好，我们这就来深入看看。行，那咱们就从第一步开始吧，明确你的目的和目标。你的那个为什么我跟你说，就是你学习路上的那个超级燃料。没有可不行。对，如果只是随便跟个风，或者听别人说，学中文前景好，那碰到点困难的时候，这动力就很容易熄火了。是的，太容易了。但如果你的目标特别具体，比方说这份心得里建议的，我要在3个月里头能自己用中文点菜问路，这个就很实际。或者说1年之内我得能跟中国同事聊几句家常，甚至是把眼光放长远一点，2年后我想试试看能不能看懂金庸的《射雕英雄传》，哪怕是简化版的呢，对吧？对，这样一来目标就像个灯塔似的，方向感一下子就有了，感觉每一点努力都有个奔头。对，这种具体能看得见摸得着的目标，它能让你清楚地知道你的劲儿该往哪儿使。也让那些可能有点重复性的练习不再那么枯燥了。这里头很有意思的一点就是你那个目的的清晰度，真的，它直接就关系到你能坚持多久。确实是。所以我真心建议你现在就可以花几分钟安静地想一想，甚至动笔写下来，你学中文的初心到底是什么？然后呢，至少定一个近期的可以衡量的小目标。一个小目标。对，相信我，这个为什么会在你遇到瓶颈、觉得有点难的时候，给你特别大的力量。这个为什么是根基。好，那搞清楚了为什么学，接下来这第2步，我觉得是打通学习任督二脉的关键了。是什么？就是要打破你的完美主义情节。这个太常见了。这绝对是很多初学者掉进去的一个大坑。总想着一口口就得字正腔圆，每个声调都对。没错。一动笔呢，就要笔画特别标准，语法不能有一丁点错。压力山大。但是朋友们，咱们得想明白，语言它首先是用来干嘛的？是用来交流的工具嘛？对，沟通工具。它不是摆在博物馆里头的艺术品生德里有个观点我特别认同，不完美恰恰是最好的开始。说得好。发音有点怪没关系，语法用错了也正常，字写的不好看，只要你能大概把意思传达到，对方能明白你想说啥，那就完全没问题。大胆说出来写出来，这个最重要。对的。生德里还分享了一个叫马克的学生的经历，我觉得挺能说明问题的。马克。对，他学了大概半年中文吧，说的磕磕绊绊的，错误肯定不少。但人家就在北京嘛，他就敢在出租车上跟司机师傅聊天。虽然话说的不那么流利，东一句西一句的，但他那个热情还有那个努力劲儿，让司机师傅也挺开心。2个人一路还有说有笑的，哈哈，挺好。马克自己也说，那是他学中文以来最有成就感、最快乐的一天。你看，最有意思的地方就来了，交流的乐趣不就在这儿吗？这个故事确实很生动，也特别接地气。它完美的体现了先求流利，再求准确。先流利，再准确。对，
你成功功功带来了那种满足感和快乐，真的比你老在那儿纠结某个词儿用的对不对，声调标的准不准，更能激励你往前走。那种成就感是实实在在的。是的，所以呀，千万别让那些所谓的小错误变成你心里的负担，或者说，成了你前进路上的绊脚石。关键就是要敢于张嘴，去享受那个交流、尝试，哪怕是犯错的过程。心态调整好了，这个太重要了。那咱们就进入实操层面。第3步，打造你专属的中文学习系统。系统化学习。对，光有热情和勇气还不够啊，学习还是得讲究点章法。这份心得呢，把它比作一个很稳固的三脚架：输入、输出，再加上语法词汇的灵活运用。三条腿。对，这3条腿啊，得相互支撑，你才能站得稳，走得远。有道理。先说输入吧，也就是大量的听和读，这个是语言学习的根基，就像给身体补充营养一样，你得先吃进去东西才行。对，得有原材料。听力方面，心得特别强调一点，就是一定要找你真正感兴趣的内容，这个太关键了，对吧？别老是跟那个教科书录音较劲了，听的人想睡觉。去找你喜欢的中文歌，反复听，琢磨歌词是什么意思，找你觉得有意思的中文电影、电视剧看，哪怕一开始开着中文字幕看也行，或者听一些轻松点的中文播客、故事什么的。让学习变得有趣。然后就是反复听，咱们常说的磨耳朵。磨耳朵，意思就是让你的耳朵啊，慢慢习惯中文的那个语音、语调和节奏。可能一开始你就听懂一点点，没关系，多听几遍，你会惊喜地发现，能捕捉到的信息越来越多了。是的，潜移默化。还可以试试跟读模仿，听到喜欢的句子或者对话，按个暂停，学着人家的那个语气、那个发音，重复一遍。这个对提升语感和口语都特别有帮助。模仿很重要。那阅读呢？阅读呢，原则也差不多，从简单的开始，别一上来就挑战什么文学名著或者深度报道，那太容易打击信心了。对，循序渐进。可以从儿童绘本看起啊，简单的漫画啊，或者现在网上有很多那种专门为学习者编写的分级读物，都挺好的。选择合适的材料。还有，利用好碎片时间也很关键。比如手机里装个阅读的 app， 等车啊、排队的时候啊，随时就能翻几页。对，积少成多。心得里还提到一个技巧，我觉得很有用，就是阅读的时候不要一碰到生词就立马停下来查字典。为什么呢？因为那样太影响阅读的连贯性和乐趣了。你可以试着根据上下文猜猜这个词大概什么意思，如果这个词不影响你理解主要意思，就先放过它。先猜。等读完一个段落或者一篇文章，再回头去看看那些反复出现的，或者你觉得特别关键的生词。没错，从语言习得的角度来看啊，这个就是强调可理解性输入的重要性。可理解性输入。对，就是说你接触到的能大致理解的语言信息越多，你内化的那些语言规则和语感就越扎实。重复听呢，是在帮你熟悉语音模式，而这个猜词，它其实是在锻炼你的语境理解能力和阅读策略，让你不至于因为老是查词而失去阅读的动力。有道理。好了，有了输入这个基础，那接下来自然就要谈到怎么输出了，也就是要勇敢地说和写。输入之后是输出。对，如果说输入是把知识吃进去，那输出就是把它用出来。这是检验你学的到底怎么样，巩固记忆最有效的方式了。是的，学以致用嘛。口语输出最好的办法，那当然是找人练了。找语伴。对，能找到语伴是最好的，不管是线下的朋友还是线上的学习伙伴。那实在找不到，或者说一开始有点害羞，不敢跟人说，怎么办呢？这是个问题。心得里推荐了一个方法，叫自言自语。自言自语。听起来可能有点傻，但据说效果惊人。你可以对着镜子用中文描述你今天干了什么，或者就某个话题试着发表一下自己的看法。自己跟自己练。另外呢，现在不是有很多 AI 语言学习工具吗？他们也能提供对话模拟，好处是他们不知疲倦，也不会嘲笑你发音不准什么的，是非常安全的练习伙伴。这个 AI 工具确实挺方便的，是吧？然后写作输出呢，原则也是一样，
从最简单的开始。怎么简单呢？比如说，每天坚持用中文写一句话日记，今天天气不错，晚饭吃了面条，就这种。或者呢，在社交媒体上发个简短的中文状态，周末快乐，努力学习中。这些小小的动作，其实都在逼着你用中文去思考，去组织语言。对，输出的核心啊，就是要把你被动接收的那些知识，转化成你能主动调用的能力。主动调用。对，这其中“勇敢”这两个字是关键词。无论是你找真人对话，还是自己跟自己说，或者是借助 AI， 目的都是要创造一个让你敢于去试错、压力比较小的练习环境。低压环境。对，每一次你成功的用中文表达了一个意思，哪怕只是一个特别简单的句子，都会极大的增强你的自信心。这个正反馈很重要。好了，三脚架的前2条腿，输入和输出都说了，现在来看这第3条腿，语法和词汇的灵活运用。老大难问题来了。哈哈，是啊，这部分常常被认为是学习里头最枯燥、最让人头疼的地方了。但是呢，信德里强调的是灵活和运用。灵活运用，记单词千万别死记硬背，那效率太低了。可以试试联想记忆，比如说学高兴这个词儿，你就想一件具体让你特别开心的事儿。联系生活。或者用场景串联，比如学家这个主题，就把客厅、卧室、厨房、沙发、床这些相关的词儿放在一块儿记，分类记。但最关键的一点，信德里反复强调，一定要用起来。用。对，学了个新词儿，当天或者第2天，一定得想办法在口语或者写作中用上那么几次。用着用着，它就真的变成你的词汇了。在用中学。那语法呢？语法怎么办？至于语法，信德的建议我觉得特别实用，就是不要死抠那个语法规则书。不要死抠？对，语法书当然是重要的参考，但它不应该成为你开口说话的障碍。如果你老是过度纠结，哎呀，我这句话语法对不对啊？那会让你说话的时候畏首畏尾的。不敢说了。更有效的方法是什么呢？是从大量的听、读材料中去自然的感知和模仿语言的模式。模仿模式。对，就其实更接近我们小时候学母语的方式。你说是不是？确实是。我们小时候并没有人系统的教我们什么主谓宾定状补的，对吧？但通过大量的模仿和运用，自然而然就掌握了。所以更应该注重的是在那个语境里头去理解和运用，而不是死记硬背那些规则。有道理，在语境中学习语法。好，掌握了学习系统这个硬件之后呢，第4步就是要培养你的中文感。中文感，这个听起来有点悬。是有点的。这个感字啊，它指的是你对中文的那个语调、节奏、表达习惯的一种内在的直觉。这个东西它不是靠背规则能得来的，而是需要长时间的沉浸和接触，慢慢给养出来。那怎么养呢？辛德里给了几个方法。第一个是尽可能的把你的生活环境中文化一点点。怎么中文化？比如说把你的手机啊、电脑啊，系统语言改成中文，或者在家里那些常用的物品上，比如冰箱、桌子这些，贴上中文标签。创造环境。对。第2个呢，是主动去寻找你身边的中文岛。中文岛？比如说你去中餐馆吃饭的时候，竖起耳朵听听服务员和其他客人他们是怎么说话的。逛华人超市的时候，留意一下商品包装上的中文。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参加一些线下的中文角活动，哪怕你就是泡在那个环境里听，都能让你在不知不觉中吸收很多东西。沉浸式体验。还有一个方法，我觉得特别能调动积极性，就是记录你在学习过程中的那些小确幸。小确幸？对，就是那些微小但让你感到确实幸福和进步的瞬间。比方说，你第一次听懂了一整句中文歌词，或者第一次没看翻译就看懂了一个短视频，再或者第一次成功的用中文点了一杯奶茶。哈哈，这些时刻确实很开心，是吧？把这些小小的成就感记在你的进步日记里。当你觉得有点累，有点想放弃的时候，翻开来看看，你会发现，哇，自己其实已经走了这么远了，能给你不少动力呢。这一点非常有启发。所谓的中文感呢，它其实是一种超越了具体的词汇和语法知识的更深层次的语言内化。
内化。你看，创造沉浸环境，寻找中文岛，记录小确幸和进步，所有这些做法，它不仅是在帮你培养语感，更是在非常有效地维护你的学习热情，帮你抵抗学习中必然会遇到的那种挫败感。抵抗挫败感。是的，它提醒你，学习语言不只是为了最后那个结果，享受过程中的点点滴滴的进步和乐趣，其实同样重要。享受过程。好了，终于来到最后一步了，第5步，允许自己有一个缓冲期。缓冲期，休息一下。对，学习语言呢，很少是一条直线上升的，它更像是在爬一座山，有上有下，有平缓的地方，也有陡峭的地方。波浪式前进。对，总会有那种感觉进步神速的高峰期，但也难免会遇到好像卡住了，没什么进展，甚至感觉有点退步的平台期，或者说低谷期。这肯定会遇到。辛德里就特别强调，当处于这种低谷期的时候，最忌讳的就是自我否定，还有过度自责，老觉得我是不是没语言天赋啊？我是不是太笨了？千万别这么想。一定要告诉自己，这太正常了，几乎每个学习者都会经历。这个时候，你需要的是给自己按下那个暂停键或者慢放键，进入一个缓冲期，给自己放个假。对，具体可以怎么做呢？比如说，你可以适当放慢学习的节奏，比如平时每天学1个小时，那段时间就减到半小时，甚至更少。减量。或者换一种轻松点的学习方式，比如平时主攻课本和练习，那段时间呢，就看看中文动画片，听听中文流行歌，放松一下，换个口味儿。甚至如果你觉得特别疲惫，完全停下来休息几天，让大脑喘口气儿，也完全没问题。辛德里提到一个例子，说有个学生因为工作太忙，停了3个月没碰中文。那后来呢？等他回来再捡起来的时候，他发现之前的知识并没有完全消失，只是好像睡着了，需要花点时间慢慢把它唤醒。知识还在，只是需要激活。对，这确实引出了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我们到底该怎么看待学习中的停滞，甚至是中断呢？这份心得给出的态度是平静地接受它，并且认识到休息也是学习的一部分。休息也是学习。对，这并不是放弃或者失败，它更像是长跑途中的一次补给，是为了让你能够恢复精力，之后能跑得更远。适时的缓冲和调整策略，能有效地防止你因为持续的压力而产生倦怠感，让你的中文学习之路能走得更健康，也更长久。说得真好，要持续发展。好了，聊到这里，我们基本上是把这份初学者中文速成心法里的精华跟你一起梳理了一遍。5大心法。对，总结下来看，学习中文它确实像是一场马拉松，需要耐心，需要坚持，当然了，也需要用对方法和心态。方法加心态。这个过程肯定会有挑战，但也绝对充满着探索的乐趣和收获的喜悦。没错。你想想，当你有一天能用中文自如地跟人交流了，能看懂你喜欢的那些影视剧了，能用这种挺美丽的语言表达你自己的想法和情感的时候，你会发现，不仅一个全新的文化世界向你敞开了大门，很可能你还会因此发现一个更丰富、更多元的自己。这种感觉一定很棒。真心希望今天我们基于这份学习心得的探讨能给你带来一些启发和实实在在的帮助。希望如此，让你在学习中文的路上能够少一些焦虑和迷茫，多一份从容和享受。最后呢，我想留给你一个可以马上行动的小建议。什么建议？既然语言它最终是服务于沟通的，对吧？那么今天就现在，你愿不愿意尝试用一句哪怕在你看来还不完美的中文，不完美的中文，对，去跟某个人，也许是线上的朋友，也许是楼下的邻居，也许是便利店的店员，开启一次哪怕只是简单问候的有意义的真实对话呢？哇，这个挑战不错，从一句问候开始。对，就从现在开始。加油，我们相信你可以的，别轻易放弃。